白色轿车失控冲撞，撞上前方脚踏车，骑士撞飞，飞越了车顶，头颈着地，而驾驶竟然再往前撞，撞上一台双载机车，车上两名妇人弹飞，一共三人就倒在外侧车道上，伤势严重。你想你报啦，哇塞，你平一个机。惊悚瞬间，白色轿车连撞脚踏车，又撞摩托车，目击民众赶紧拿来三角锥帮忙挡下后方车流，就怕发生二次追撞。意外就发生在云林78线斗南交流道下，疑似驾驶未注意车前状况，追撞前方三人，其中单车骑士昏迷，颈椎骨盆骨折，情况不乐观。而恐怖画面也发生在苗栗，女骑士骑在外侧与砂石车并行，弯道处失控自摔，冲到车道上。那个机车可能也是不小心滑倒摔倒，也看到他马上就，站起来了嘛。砂石车往前开了好几公尺，将女骑士一路往前推，人差一点惨死轮下。意外的是，她竟然只有四肢擦伤，还能自己站起身。原来倒地时，摩托车刚好卡在车轮与骑士中间，让她幸运躲过一劫。但警方说，这里是苗栗头份交流道的联络道，骑士违规行驶，鬼门关前走一遭，还得因此吃上罚单。介中部综合报道。它是澎湖福朋喜来登酒店推出的海皇鲍鱼干贝 XO 酱，小小一瓢啊，可是有大大的学问。里头有很多像是呢，这大干贝就有很多像是这20多种的氨基酸，其实对于你人体之间是非常有效的，因为它里面有球蛋白，也是加分再加分。